朋友们，我发现一个巨惊悚的事儿。我的手机在打呼噜。我操，这谁能告诉我这是为什么呀？太可怕了！我操，我的手机在打呼噜，听听，我的手机在打呼噜，太可怕了！什么玩意儿这是？吓死我了！我靠，朋友们，太惊悚了！你们知道我遇到一什么事儿吗？就我刚才正玩手机呢，我就老觉得有一点声，然后我说是不是我早上起来没吃早饭饿了，估计那肚子咕噜咕噜响，但我仔细感受了一下，不是我的肚子的声音呢。然后我就突然发现好像是我手机的声音。我手机就是这个音量一般调的比较低呀，然后我就调大了。大家可以听到这声吗？哇塞，有个人在打呼噜的声，听得见吗？大家仔细听一听，是不是一个人打呼噜的声啊？我操，太惊悚了！我就想，是不是我没关某个视频啊？我这也没有视频在播呀。我操，太可怕了！然后我刚才就打开我的后台，我就删啊删啊删，把能删都删了。这呼噜声怎么越来越大了？我操，太可怕了！咱什么都没开啊，都删了。我现在已经没有 app 开着了，后台全杀掉了。哇塞，太可怕了吧！感觉像是一个监控的声音，就那边还会有一些就是那种那个车的声音，然后那个车的警报的声音，开门的时候，然后有一个人在这打呼噜。我操，太可怕了！谁能告诉我这是为什么呀？我这后台已经关了，全关了。我把声音开到最大才能听见，开到小的时候隐约听见一点杂声的，我都不知道什么意思。我以为是我肚子咕噜咕噜叫呢，然后我开大了之后，发现我的手机在打呼噜，在睡觉。我操，太可怕了！谁能告诉我为什么呀？怎么解决？我操，太可怕了！